在诗篇150篇第1节说，要赞美上主，要在他的圣所颂赞他，要在他显现能力的天空颂赞他。好，如果你不会唱也没有关系，我们就一起享受在音乐里面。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再一次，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敞开胸怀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高声欢呼赞美他。我们要鼓瑟弹琴赞美他，我们来击鼓跳舞赞美他。我们要指弦乐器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好，谢谢大家。那接下来呢，因为还是有点铃鼓有点太空虚了，所以我要再请许志佑你来帮我打这个好不好？好，然后呢，大家就想说谁要来打鼓？就是我要来打鼓，所以等一下大家都要唱得很大声好吗？因为我可能打鼓打到一半会突然唱不出歌词。好，准备好了吗？我们一起来唱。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敞开胸怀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高声欢呼赞美他。鼓瑟击鼓跳舞赞美他，我们有丝弦乐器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哇，太棒了！这是我这1年来觉得最好的敬拜。我们要继续来唱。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铃鼓的小队要继续哦。曾看过的事情，还有耳朵未曾听过的事，心里还没有想过的事，上帝早已预备给那些爱他的百姓。
曾听过的事，甚至心里还没有想过的事，上帝早已预备给那些爱他的百姓。上帝能够成就一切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再次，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亘古至今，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主啊，谢谢你，谢谢你，主耶稣，你是全能的神。主耶稣，那些我们看为不可能的事情，那些我们看为觉得我们怎么能够做到，或者是这件事情怎么可能发生的这些事，可是主耶稣，我们知道因为我们依靠你的力量，因为你加添力量在我们的身上，所以这些事情都变为可能。主耶稣，谢谢你的爱，使我们能够在你的爱中与你相遇。我们要继续来敬拜主。每一天渴望与你在爱中相遇，再一次将自己完全地献给你，唯有你是我的喜乐和力量，我甘愿舍弃一切跟随你。每一天，每一天渴望与你在爱中相遇，再一次将自己完全地献给你，唯有你是我的喜乐和力量，我甘愿舍弃一切跟随你，将我全人献上当作祭，用祈虔的心单单侍奉你，愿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里，求真理更新掌管我一生。每一天渴望与你在爱中相遇，再一次降服在你大能荣耀里，唯有你是我的良人和朋友，我愿意一生敬拜荣耀你，将我全人献上当作活祭，以亲切的心单侍奉你，愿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里，求神灵更新掌管我一生，接
心，掌管我一生，将我全人献上，当作活祭，以清洁的心单单侍奉你。愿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里，求圣灵更新，掌管我一生。让我们闭上我们的眼睛，我们一起来向神祈祷。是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让我们今天晚上能够来到你的面前，打开我们的心，用我们的心灵诚实来敬拜。我们不仅是唱一首歌，更是将我们的心向主来敞开，求主住在我们的心中，对每个心来说话，也求你除去我们一整天的疲惫，或是除去我们心中的忧虑。无论我们过去所经验的快乐或是悲伤，这时候我们都要求主你来充满我们，让我们再次在耶稣基督里面重新得力。献上我们的敬拜，献上我们的祷告，求主垂听。孩子们献上祈求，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在你坐下以前，跟你旁边说，耶稣基督要住在你的心里面，耶稣基督要住在你的心里面，请坐。我们今天晚上有圣餐，那圣餐是一份礼物，是上帝给人的祝福。生命本身就是一个最好的礼物，但是耶稣基督是生命当中更珍贵、更宝贵的礼物。好，那今天我们的圣餐呢，要用比较不一样的方式，就是我们等一下会邀请我们的2位长老，集会长老跟义军长老，他们来服侍。好，那我们会邀请所有已经接受成人洗礼或是坚信礼的弟兄姐妹，来台前，一个一个来领圣餐。当你领到圣餐之后呢，先回到座位上，让我们安静。我们最后等一下牧师会带领大家一起来领受。耶稣说，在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他有拿起饼来祝谢。先抬到前面，桌子先往前抬。谢谢。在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他拿起饼来祝谢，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耶稣也在门徒的面前拿起一个杯，说：“这个杯就是用耶稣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主耶稣。”我们每次领受圣餐，就是纪念耶稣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牺牲、所摆上的一切。所以在我们要领受以前，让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现在我们按照耶稣你的吩咐，在你面前来排列这一切的圣餐。这是一份爱的礼物，也是一份生命的祝福。感谢你，让我们有机会能够认识耶稣，接受洗礼，成为上帝的儿女。所以或许在我们当中还有很多的弟兄姐妹还没有接受洗礼，但是相信在他们生命当中，神也会带领他们，在你认为好的时候，他们也会来接受这份生命的祝福和礼物。我们也恳求你的圣灵分别这一些你前面的饼和杯为圣，使我们每一位领受的弟兄姐妹都能够并得到医治，身体的重担能够得到释放，也让我们的身心灵都能够得到满满从天而来的祝福。我们在你面前献上我们祷告祈求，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我们舍的，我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这个杯就是用耶稣的血所立的新约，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我们请集会长老和义军长老来领饼和杯。好，那我们请向后。那欢迎每一位靠近，亲们靠近一点，往中间靠。好，如果你已经接受成人洗礼或是坚信礼的弟兄姐妹，好，请这时候可以来到台前，好，来领一份饼和杯。领到之后呢，就可以回到你的座位上来坐下。好，那先等候来祷告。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凡吃的必定不饿，凡喝的必定不渴。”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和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神那里去。”让我们领受这份生命的礼物。这个饼和杯是代表耶稣。你知道耶稣他是我们的救主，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做的一切，而我们也要带着感恩的心来纪念他。这份礼物是生命的礼物，也要成为我们在生活当中的力量还有帮助。如果你还没有接受洗礼或是坚信礼，
也可以祷告求神带领你、感动你，让你可以来完成洗礼，能够早日成为神的儿女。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当我们拿着耶稣的饼和杯，代表他的身体和他的宝血，我们也求主耶稣再次让我们能够领受，感谢他，让我们能够领受他的身体，领受他的宝血，也让我们在领受之后，我们对耶稣有更大的信心，也有更多的勇气。好 ，OK。有事情。已经有了。好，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我们舍的，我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请我们起来领受。这个杯就是用耶稣的血所立的新约，是为我们的罪舍的，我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他。好，也让我们一起来领受。我们每逢吃这个饼、喝这个杯，是表明耶稣基督的死，以及耶稣基督他将来要从天再来。让我们再一次来祷告，谢谢爱我们的主耶稣，让我们能够在今天借着圣餐来纪念耶稣为我们上十字架，也求主耶稣让我们领受这一份的礼物，使我们能够真实的与你相遇，在爱中与主相遇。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在生活、在生命当中更加得力。也祝福我们每一位在座的弟兄姐妹都能够成为上帝的儿女，领受那从天而来的礼物和祝福。献上我们真诚的祷告祈求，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一起还要来看一段圣经的经文。好，这段圣经呢是圣经当中一段非常有名的故事，是一位先知叫做以利亚。好，大家跟我说一次以利亚。以前呢，在台湾一个火锅很有名，就是用这个先知的名字，叫做以利亚火锅，有没有听过？有听过，有没有吃过？它已经关了，现在想吃也吃不到。但是呢，这个以利亚为什么这么有名呢？因为他真的是太神奇。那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的经文在列王记上只有一节19章的第9节，我们大家一起来读一次，请。以利亚，你在这里做什么？好，今天牧師要跟大家分享的信息呢，就是你在这里做什么。我相信今天我们有很多夏令营的志工，我们先拍手来欢迎他们。好，那你问他们在这里做什么？他们说我们在这里做礼拜。还有呢，他们今天来参加营前训的第2天，明天是第3天，后天下礼拜一开始呢，就足足5天他们要奋战要跟60个小朋友一起来共度开心的暑假。好，那我相信这是非常累的事情因为牧师光看你们这样就很累了。但是你们真的又跑又上又下，然后要记很多的口令，要记很多的事情。但是呢，我们在这里除了做这件事情，但是以利亚他有时候人生也忙到一个地步，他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所以上礼拜我们透过以利亚拒绝躺平，因为他的祷告呢就是他要求上帝给他力量。那么上礼拜跟小朋友的分享呢，有3件事情。以利亚的祷告就是跟神说话，勇敢跟神说，勇敢对神说话。请说一次，勇敢对神说话。这是以利亚的秘诀，他的祷告就是跟上帝说出来。第2个秘诀就是他有一个秘密基地。我们说一次秘密基地。在这个溪的旁边，那个溪叫做基利溪，意思就是修炼、修剪。上帝把他带到那个地方呢，接受修炼、修剪。所以他从那个秘密基地出来之后呢，以利亚脱胎换骨。第3个呢，上帝给他是一个有乌鸦外送员的奇迹。上帝派了一只乌鸦，大概有6个月的时间，每天2餐，帮他送肉跟饼，然后他喝溪里的水，直到那个水干的最后一天。今天牧师要继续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以利亚故事的下集。你在这里做什么？就是以利亚呢，他可以说是一个
开了超级外挂好的一个玩家，可是呢，但是这么强的玩家，最后他却怎样崩溃了？好，他真的崩溃了。上帝啊，我不玩了，我不干了，甚至他说：“上帝啊，我不想活了。”各位弟兄姐妹、年轻人，你有没有这种经验？不想活的经验？有的请举手。好，谢谢。好，请放下。好，有的人可能忘记了。好，但是人生当中，好总是会遇到难关啊，或是走不下去。我们来看以利亚，为什么他会不想活呢？好，其实以利亚他的人设呢，好是一个非常的这个爆炸力十足啊。好，他可以呼风唤雨。因为他从圣经一出现的时候，他就说，如果他没有祷告，好，这个天不会下雨。但是呢，真的他一祷告就下雨，而且呢，他还是充满了什么威能？哇，他真的是非常的威啊！可是呢，哇，这个以利亚呢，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勇猛的玩家。可是呢，到圣经我们读到列王记上的第19章，看见以利亚呢，他快要崩溃了，内耗了。哇，他真的好像年轻人一样。好，考试好，你们考完试考得好不好？上礼拜的考试，这礼拜还是上礼拜？上礼拜考得好吗？考得好的请举手。只有一个举手。我们给这些敢举手，给他们拍手一下。好，没有举手了，表示你可能觉得还不太满意。好，但是呢，你有没有经历过这种考试好没有考好，或是呢跟朋友的关系变得不好朋友把你退掉群组了，好，退出他们的圈子，有没有被退过？还是你都专门在退人家的还是呢，你有没有遇过这种这种不想活了，好，不想做了，好，只想要摆烂，只想要放空呢？以利亚呢，好，他呢本来呼风唤雨，然后呢大显神威，去了一座山叫做加密山，在那边呢跟850个先知在那边斗法。好，这个圣经把它写得非常有趣。他说：“来，你们850个人，你们先，我们两边来比赛。好，这边呢是850个叫做巴力的先知，跟你们的神求，看他会不会降下火来，好把这些祭物烧掉。他也一个人代表跟上帝求，然后呢说你们人比较多，你们先请。结果那些呢850个先知从早上奋力的祷告，奋力的求，好，奋力的喊叫，到了中午完全没有动静。以利亚说：来，你们再大声一点，再努力一点。好，你们的神呢，他现在可能肚子饿了。”或是他可能出去上厕所了，好，会不会等一下就回来？可是，一直到下午3点，好，一点动静都没有。可是以利亚3点之后呢，他就要来他的祭坛祷告。祷告以前的以利亚说：大家好，先拿12个石头堆了一个祭坛，然后再提12桶的水来，把上面的柴跟上面的肉通通浇湿、弄湿。好，这个已经湿掉的东西呢，好，你要再点火就更困难了，表示不会有作弊。然后呢，他就祷告，好，上帝啊，好，求你在众人的面前，好，显出你是真的神，以色列的神。他一祷告呢，轰，就有天上的火，好，那个形容是像舌头这样子出来，嘴巴吞吃那个火像吃掉一样。然后呢，再把这些水沟里面的水通通都吸干了，好，连石头都烧干了，好。这样子的画面，以利亚呼风唤雨，可是呢，在隔天，这个亚哈国王的王后说，他杀了我850个先知，我要以利亚的人头落地啊！他一听到这句话，我们想说这么威的主角男主角，他应该说好啊，你要看是我的人头落地还是你的人头落地？可是以利亚一听，他居然怎样绕跑，好，夹着尾巴就跑，而且呢，跑到很远很远的山上，跑到很远200-300公里的外面去。为什么呢？一个在以利亚这么威的人，他在山上大显神威。可是呢，当他一听到王后的威胁，要他的人头落地，以这个耶洗别皇后说，如果我不信，我没有让你的人头落地，我就不信耶。然后他就赶快跑到他整个都崩溃。最后呢，他走到一个地方，有一棵树，因为非常的炎热，那是中东地区叫罗藤树。他走那树下呢，他说我不走了，我也没有力气了，现在也没有肉，也没有饼，也没有水。他直接躺在树下，然后跟上帝说：上帝，我不想干了。我不晓得你们在夏令营当中会不会遇到这样子崩溃？这些小朋友太难搞了，这些小朋友太烦了，生气了，发飙了，避名，然后呢，有没有翻脸过？
然后就不干了，就 quit，然后就退出了。以利亚他也是跟上帝说，他要登出了，他不想要再做，因为他内心已经受不了。可是呢，今天牧师要跟大家分享，当你有这样的情景，或是你真的快要走不下去，想一想以利亚的故事，有3个提醒，是让我们可以继续走完，而且呢，从这个危机呢，反而变成是一个转机。第一个提醒呢，叫做卸下非我不可的希位包袱啊！好，请大家说一次，卸下什么？非我不可的希位包袱。好，拍照的时候，什么叫做希位？好，就站在中间，好 ，center 的这个 C 位。好，你的人生当中有没有什么是你的希位？就是呢，你想要肩负重责大任，好，得到我是最佳的男主角。最佳的女主角，好，认为是自己那个非我不可的主角病啊，好，在这个漫画《鬼面之刃》的男主角叫什么名字？炭治郎。好，炭治郎呢，他就是有一个这个非我不可。好，如果没有炭治郎呢，这整个《鬼面之刃》就不好看了。好，所以呢，他需要继续的活下去，需要继续的撑下去。当以利亚他有这个希位的包袱的时候呢，他说：“上帝啊，为什么我要逃跑？”他走，他从这个罗藤树下，他不想走了，他说我就死在这里。可是他睡一觉，上帝呢就派一个天使在他旁边就放了一瓶水，可能是矿泉水，或是真的一瓶的水。然后呢，在旁边又放了一块饼，他吃一吃有体力了。有体力之后呢，做什么？再睡下去。好，他真的又再睡下去。圣经这样写，他吃的那个饼，他喝的那个水，他可能真的太累了。所以有时候你们在服事当中呢，太累的时候怎么办？睡觉。对，今天有没有睡觉？我看现在有的已经开始在闭目养神。好，我还看到我们的夏令营同工常常累到哪里，最喜欢睡在那个音控台的台下，因为在那边呢刚好有一个 L 型，在那边不会被看到。但是呢，以利亚他也很想要躲在音控台的台下在那边睡一觉，可是上帝给他吃点东西，他还是很累，又在睡。第二次，天使又拍他的肩膀把他叫起来，又是饼。又是水，他拿起来吃。这一次呢，他有睡有精神。天使跟他说：“起来吃，起来喝，你要走的路还很远啊，还很远。”所以利亚吃了喝了之后呢，他就靠这一瓶水跟这块饼的力量，走到370公里的外面走了40昼夜40天代表这40天呢，他都靠这2瓶水跟这2块饼走下去，走到上帝的山上帝的山。可是走到上帝的山的时候呢，他找到一个洞穴终于有个凉快的地方进去吹山洞的冷气。结果呢，上帝有声音对他说：“以利亚，你在这里做什么？你在这里做什么？”以利亚呢就回答上帝说：“上帝啊，我在这里可是呢，只剩下我一个人了，我快撑不住了。我是这个炭治郎我是唯一的男主角。我如果死了，这个鬼灭之刃整卷就结束了。我不能够死，我是这个唯一要撑下去的，就靠我一个人了。”可是呢，上帝呢没有回答他。结果上帝呢，他用了很大的风，这个风呢大到把石头都吹碎了。上帝又用地震，震到这个山的石头都滚下来。最后，上帝还用火，可是呢，上帝都没有在这当中。最后呢，上帝怎么卸下这个不是炭治郎，卸下以利亚的非我不可的主角病呢？上帝最后呢，是用一个很神奇的方式告诉以利亚。上帝告诉以利亚说：“你把自己当作主角，把自己当作男主角。其实上帝说，他在这个国家还有几个人可以代替他呢？7000个人。”以利亚一听，不是只剩下我一个吗？上帝啊，你也不早一点说，害我以为我死了，我挂了，这个国家就完蛋。原来上帝说，在这个国家还有7000个上帝随时都可以使用他们的人。所以当你觉得你自己快要 burn out 快要崩溃不行的，但是呢，你要放下的就是非我不可不要认为说这个事情非我不可。其实上帝还可以再找到7000个人来取代这个工作这个位置包括现在牧师在这里，我今天没有在这里讲到，
下个礼拜或是别天也会，上帝也可以再找7000个人，很容易的再找到人来这边讲道。今天你没有在这边带敬拜，今天你没有在这边聚会，上帝也可以再找到。这是第一个，上帝要他放下男偶包、女偶包的包袱。第二个，上帝告诉他微小的声音啊，我们说的是微小的声音。你有没有去过西门町？我觉得现在呢，在台湾里面最热闹的，真的还是西门町。以前牧师在当高中的时候，我读北市商，那常常呢，这个下课呢，就是往西门町去，去西门町呢，那时候我们都是去一个叫做万年大楼，有没有听过？现在那个地方呢，都变成很小一间一间一间的店。万年大楼里面有什么？里面有个冰宫，有溜冰场，在5楼的地方，跟6楼的地方。哇，我们就假日都会跑去那边溜冰，溜那个4个轮子。但是西门町还是非常热闹的地方。可是有时候太热闹，走在那路上呢，你会怎样？听不到自己的声音。但是呢，现在有个很神奇的发明，叫做降噪耳机。你有没有降噪耳机？有没有用过？那个耳机，降噪耳机跟一般的耳机差别在哪里？降噪耳机是你把耳机带进去，开启降噪模式，它会把那个外面的声音，都把它遮掉，把它封闭掉，让你完全听不到。就是你耳机里面，不管你是声音或是音乐，就只有单纯的音乐，所以那个有的降噪耳机功能很强，一副就要好几千或是上万块啊。但是上帝给以利亚一个降噪耳机，说上帝的声音不是那个狂风，也不是地震，也不是烈火。上帝的声音呢，是在烈火之后有一个微小的声音。请我们说的是微小的声音。上帝要以利亚呢，好像戴上了一个抗噪的耳机。他看到人生有大风大浪，他曾经呢，跟这个850个先知在那边斗法。他甚至听到王后要他的人头落地，他非常的担心。但是上帝只要他问他一个问题：以利亚，你在这里做什么？做什么？要他好好想一想，今天为什么你会在这里？为什么你在这里？你做了什么？当他开始停下来，把他的烦恼、把他的害怕、把他的忧虑渐渐的卸下，他开始可以跟上帝对焦了。好像那些降噪耳机开启降噪的功能，他可以听到上帝跟他对话的声音。所以呢，当你服侍、工作疲累、念书非常崩溃，不想再念书了，我永远不想要再看课本。但是你需要有一个降噪耳机，就是能够听到上帝的微小声音。怎么样听呢？就是能够安静自己，不管是3分钟、5分钟、10分钟。像今天看大家都很棒，你们可以坐在这边听牧师讲圣经，可能就超过了3分钟、5分钟、10分钟，就是一个你可以去听上帝话语的时刻，让微小的声音可以直接跟神对接。那第3个提醒是什么呢？第3个提醒就是当你听见微小的声音之后，你要听话，要能够去服侍。以利亚他的魔法瓶呢，用到 HP 只剩下几%，只剩下1格，再1格他就挂了，他就没了。但是呢，上帝怎么样帮他加满呢？很特别。上礼拜牧师有提，上帝呢让他从乌鸦外送员，叫他去到一个撒勒法，就是巴力的大本营，然后呢一个寡妇的家中。然后他把寡妇最后的一块面粉跟最后的一点点的油抢来，说先给我吃，吃完之后上帝会供应。结果呢，这个穷寡妇跟他的儿子真的就把这个饼就分给了先知，然后他跟他的儿子最后的就一起吃。就从那一天开始，但是不是从1%变成0%，从那一天开始是1%变成几%？每天都是100%，每天都是100%。圣经说，接下来的日子，大概有3年的时间，这个寡妇家中的装面粉的坛呢没有空过，然后呢装橄榄油的瓶呢也没有缺过。就在3年的饥荒当中，这个寡妇儿子还有以利亚，他们每天都有面粉，每天都有油，他们没有被饿死。这样经过3年的时间，怎么做到的呢？关键就在中间。这8个字，我们一起来念：听话、服侍、给予、出去。再一次，
听话服侍，给予出去。牧师看到我们夏令营的志工，从来到营前训，到今天在营视训，到现在的营前训，我觉得每一个的表现都非常的愿意听话。因为有的可能是有志工时数，但是你可能真的就是很想要来当志工，或是有的真的就是很喜欢小朋友，想要跟小朋友在一起，享受跟小朋友在一起的时间。但是呢，需要的就是大家能够配合，大家能够听话。但是这个听话呢，不是盲目，因为大家有共同的目标，分派任务，然后每个任务呢都分出去，而且呢，大家给予的是给予你们的时间，给予你们的精力，给予你们的热情。可是当你经过这8个字，本来是用到力气快用完了，我相信有的人呢，昨天我就看到有的人已经真的快累趴了，就剩下1%。今天我看到也是有几个人，大概剩下3%或是10%。你的精力还剩多少？但是我看许志佑呢，我感觉他的精力大概还有90%。他非常的专注。我们也给志佑一个掌声鼓励一下。我觉得他精神很好，他可能在家真的睡得很饱。但是经过听话服侍给予出去呢，以利亚他经历了面粉没有减少，油没有短缺，反而就是一个神迹的起点。所以牧师鼓励大家，从今天晚上或是明天开始，接下来每一天，当你觉得很累，力气用完，你可以戴上降噪耳机，听上帝的话，然后呢，听话服侍，给予出去。你可能会发现，这个力量从哪里来的？我吃大力丸，我吃这个维他命 B 群都没有这些的力量来得好，因为这个力量就是上帝所给予的。所以以利亚在他的人生觉得内耗枯竭，只想关在房间里面，不想要出去了，不想要锁上房间，不要再来吵我，我要大睡个3天3夜。可是呢，当他听话服侍给予出去，上帝让他可以继续去完成。上帝给他的任务什么呢？上帝给他的任务3件事情。以利亚，你走了300多公里来到山上，3个任务，去膏2个新的国王，就是去膏2个人。然后呢，去找一个徒弟，然后呢，剩下的事情通通交给上帝。以利亚一听，哇，他知道他的好日子快要到了，就是呢，他忙了大半天，现在上帝要帮他完成一个句号，就是当他去完成这3件事情。如果你继续读圣经读下去，以利亚他把这3件事情，其实他只完成1件，就是他找到一个徒弟叫做以利沙。当他找到徒弟之后，没有多久，他把他们训练好。上帝呢，在圣经当中，派了着火的车，跟着火的马，用火做的车跟用火做的马，从天上来到地上，把以利亚用旋风把他接去啊！这是后面更神奇的故事在后面。但是呢，牧师今天分享要到这里来结束，就是呢，在你的暑假。这是第1周，第1个礼拜六，应该算第2个礼拜六，上个礼拜六是第1个礼拜六。但是在暑假当中，不要浪费这2个月的时间，除了夏令营，也不要夏令营之后，都没有其他事情做。鼓励大家，你可以在夏令营除了当志工，你可以学习用听上帝微小的声音，然后呢，也可以来做服事。但是有3个提醒，第1个叫做拒绝主角病。第2个，戴上你的抗噪耳机；第3个，启动你的给予的任务。圣经说，施比受更有福。跟我说一次，施比受更有福。学习一个有福的人，就是你愿意施，愿意给，愿意给予，给你的时间，给你的爱心，给你的微笑，上帝会祝福你。当有一天上帝说，许志佑，你在这里做什么？王子亮，你在这里做什么？你可以回答上帝说：“居民，你在这里做什么？”你可以告诉上帝：“上帝，我在这里要服侍你。”按下那个启动的按钮，说：“上帝，帮我加我的血，帮我加我的力量，让我的血可以满格，让我有力量可以继续的走下去。”因为呢，我们靠自己真的很累，但是当你靠着上帝的时候，你会发现，很神奇。都不会累，而且呢，越累越开心。然后呢，
都不会难过。就算有人对你不高兴，有人对你不礼貌，有人没有跟你说谢谢，但是你心里面不会里面内心戏受伤，不会，因为上帝已经帮你加满了血。上帝这里有个祷告，我们来跟着这个祷告说一次，一起来。主啊，挪去我的焦虑，摘下耳机，走出山洞，跟你一起打赢这场信心仗。好，这是一个要用信心的。你有没有信心，在这个暑假当中，你会有一个不一样的暑假？有信心的就说阿们。你有没有信心，在今年的夏令营当中，会是你人生当中最棒的夏令营？相信的就说阿们。阿们，很棒。你有没有信心？好，在你接下来的人生当中，邀请耶稣进入你的人生，会成为一个非常美好祝福的礼物。这都是上帝要给我们的，而关键在于按下这个开始，就是祷告。好，邀请大家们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一起来祷告。祷告是对上帝来说话，祷告也是让上帝来带领我们。祷告是让我们知道说，我们靠自己顶多做到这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像王子亮考5A 3加，5A 3加嘛对不起，5A 8加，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像我们的我们的营长子轩可以成为全校第1名，没有每一个都可以这样子的学霸。有时候你会自己跟别人比较，有时候你会觉得人生很多的不顺利，你会觉得走不下去人际关系。但是上帝要告诉你，如果你觉得撑不住了，你可以跟神说：主啊，我把我的C位还给你，把我人生当中最重要的位置交还给你，求你让我听见你微小的声音。或是如果你现在正面临非常的无力，觉得不仅是身体的无力，内心的无力，很想要躲在山洞里面永远不要再出来。但是你要记得以利亚说：主啊，帮助我走出山洞，让我仅有一点点的力量，但是靠着你，我可以继续往前走1公里、3公里，甚至是100公里、300公里，因为这不是你的力量，是上帝给你的神奇的力量。相信每一个人在上帝面前都是神的儿女，神的宝贝，也求上帝给你能力，给你力量，让你能够在爱中与主相遇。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来祷告我们的神，敬拜我们的主。每一天，渴望与你在爱中相遇，再一次将自己完全地献给你。唯有你是我的喜乐和力量，我甘愿舍弃一切跟随你。每一天渴望与你在爱中相遇，再一次降服在你大能荣耀里。唯有你是我的良人和恩友，我愿意一生敬拜。你愿意的话，可以举手对耶稣祷告，将我全人献上当作活祭，以清洁的心单单侍奉你。愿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里，求圣灵更新掌管我一生。是的，主耶稣，每一天渴望与你在爱中相遇，再一次将自己完全地献给你。唯有你，唯有你是我的喜乐和力量，我甘愿舍弃一切跟随你。将我全人献上当作活祭，
请大家闭上我们的眼睛。如果你觉得你最近人生有遇到低潮、遇到打击，像以利亚一样有这种走不下去，有这种很累的，我要邀请你来跟耶稣祷告。我相信今天晚上上帝要透过以利亚的力量、故事，也要来帮助你。如果你觉得你的人生，或是在你的最近当中，可能刚刚考完会考，或是你今年还在准备升学、补习，或是人际上面，你遇到了你无能为力的情况，我要邀请你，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胸前，放在你的心上。牧师要来为你祷告，我要来为你祷告，我要求主耶稣来祝福你、帮助你、带领你，能够走出低潮，能够走出山洞，能够走出阴暗。求主耶稣与你同在，听你的祷告，看见你的需要，就在你生命当中最软弱、无能为力，好像以利亚就躺在那个树下，我不行了，我只能够到今天了。但是上帝要差派天使来帮助你，给你水。上帝要差派天使帮助你，给你饼。或是你觉得你在你的人生当中被遇到打败，遇到挫折，遇到不想要继续走，可能是一段关系，或是一个你没有办法搞定的任务，我要邀请你一样的把手放在你的胸前或是心上，闭上我们的眼睛。牧师祷告一句的时候，请你跟我开口祷告一句。准备好了吗？好，来跟耶稣对神来祷告。亲爱的耶稣，感谢你，让我听到以利亚的故事。让我听到以利亚的故事。再强的以利亚，也会遇到软弱的一天。因为我们都是人，我们都是有缺陷的，都是不完美的。谢谢主耶稣让我知道，没有一件事情非我不可。也谢谢主耶稣让我知道，我可以开启降噪模式，听主耶稣细微的声音，我愿意听话，把我的缺乏变为神迹，我愿意顺服给予，坐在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耶稣的身上。求主耶稣帮助我，重新启动我，让我不看过去，不看软弱和失败，求主耶稣帮我加血，加添我的威能，让我能够在耶稣基督里面成就那不可能的事。愿上帝的大能在我身上。孩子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接近我，吸引我，快跑跟随你，在爱中遇见你。接近我，接近我，跟你旁边的人手牵着手，跟随，跟你旁边的人牵起来，要从今，牵起你旁边的手，一起来敬拜，接近我。接近我，吸引我，快跑跟随你，在爱中遇见你。接近我，吸引我，快跑跟随你，荣耀中敬拜，将我全人献上当作活祭，
切的心，单单侍奉你。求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里，求圣灵更新掌管我一生。愿你旨意，愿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里，求圣灵更新掌管我一生。让我们用拍掌把一切荣耀归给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耶稣，我们谢谢赞美你，因为你让我们在一整天的忙碌当中，重新让我们能够把焦点对在你的身上。也求你继续加添我们力量，让我们知道有你同在，我们不怕疲累；有你同在，我们绝不困倦。当我们向你祷告的时候，神你乐意赏赐你的祝福、神迹和大能在每个孩子的身上。我们再次献上我们的敬拜，献上我们的祷告、祈求和赞美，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但你要坐下以前，跟你旁边说，你要比以利亚走得更远。你要比以利亚走得更远。接下来我们要来奉献。那如果你不明白什么是奉献的话，没关系，我们就一起用诗歌来唱歌表达我们的感恩。我们一起来奉献。将我生命为你所有，我所有一切为你所赐。而我有什么不能够给你？生命是你的，恩赐是你给的。献上我生命为你所有。请起立。我能有什么不能给你？赏赐在于你，收据在于你，用我为你的珍贵器皿，一生为你成为祝福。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在我们遇到困难、遇到想要放弃的时候，都与我们同在。主啊，求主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以利亚，在我们在我们遇到困难的时候，都能够静下心来仰望主，将我们自己心中的重担交托给主，并且能够聆听主你的声音。在信心软弱的时候，更是要将我们自己的恩典分享给别人，造就更多的人。我们今天将我们的时间、才能、金钱献上为主所用，求主悦纳。这样祷告，奉主的名，阿们。阿们。我们要继续站立，我们要来继续敬拜，我们要继续来唱上帝能够。那个虽然我们现在有鼓了，但是铃鼓小队，请你们要继续拿起了铃鼓，要一起来敬拜。那些眼睛，那些眼睛，未曾看过的事情，还有耳朵未曾听过的事。甚至心里还没有想过的事，上帝早已预备给那些爱他的百姓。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改变。上帝能够成就一切不可能的事情，亘古至今直到永远，他的大能永不变。我们拍手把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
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大能充满与你们同在，使你们能够领受从神而来以利亚的 power， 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好，请坐。好，各位大家好。好，现在换我来报告啊。今天我们先欢迎今天来到我们当中的夏令营的这些小童工们，我们请他们起立，我们拍掌来欢迎他们。来，起来，起来，站起来。哦，好，好，这些他们都是只有国中生而已哈。好，谢谢他们，谢谢他们。他们在下礼拜会有1个礼拜要来带小朋友哈。哎，你们有认识人吗？我已经有认识人了呢。哦，我认识一个叫做永才，对不对？阿才，阿才是谁？哦，永才对不对？对不对哈？然后，哦，龟山国中的。然后我还认识一位叫做金佑，对不对？金佑哦，金佑是这个啊，他是中兴国中国一的，升国一对不对？哦，升国2啊。然后还有一个叫做子涵，在哪里？好，子涵在那边哈，在后面那个穿着白色外套的子涵，在这里，子涵啊。然后我认识了3个人啊。好，那我来，这大家都是新朋友了哈，其他很多人我也都认识了哈，所以就不用再介绍。来，那我来报告，明天是台南神学院的奉献主日。哦，我们会有邀请，台南神学院的院长吴宗明牧师明天会来讲道，哦，请安跟报告，哦，请兄姐关心代祷跟奉献，然后再来是明天下午2点半，12点半，一样是胡宗明牧师会为我们在49号2楼会举办第2次的信徒讲座，他要讲的题目是从世代巨变神学教育和教会，诚挚邀请各位兄姐和新同工来踊跃出席。夏令营的不用啊，那个对你们来讲太深奥了一点。好，再来就是这个礼拜明天的小组聚会跟爱餐呢都是暂停的下主日7月12号是暂停的，明天还有明天还有7月12号是暂停的好，再来这礼拜3的周3的祷告会8点到9点，在7楼礼拜堂。主理是陈柏志牧师，见证是夏令营的同工还有志工，邀请兄姐也可以一起来参加。再来就是夏令营同工，明天是明天嘛，对不对？明天会有一个差遣礼拜在华语礼拜就是在这里在33号，大家都会来吗？10点50应该是大家都会来吧？要穿衣服哦，衣服是哪一件？今年的衣服我觉得好漂亮，来。站起来，两兄弟站起来给我们看一下。这是这礼拜的衣服这2个是兄弟，你们知道吗？这2个是兄弟，你看他们的衣服，来转过去，转过去。哦，睡我。好，请坐来。这，我觉得这今年这设计的很漂亮的。那个前面那个是什么意思 ？Switch 哦，真的吗？谁设计的？易飞啊，易飞今天没有来。咖啡，很棒，真的，这很棒。那颜色搭配的也很好，深蓝配上了浅蓝色，很棒。很有质感，很有质感。绝版了。好，那记得明天几点集合？10点50，直接在这边集合，对不对？在外面。明天记得来。然后再来就是。要来征求大有国中和七期国中的生命教育志工老师有兴趣的或者是有这样的负担的，可以向我们的总干事张木轩来报名木轩在那边。还有一个就是简正峰执事今天没有来，没关系来，再来，我们要招募清洁志工就是在下礼拜6的早上6点半到8点半，如果你有余力。你有这样的精神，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社区的清洁志工。我们要去帮助一个独居的教会的一个姐妹那因为她的家很凌乱那
我们觉得要去，我教会有人看见这样的需要，所以他就提出了这样的请求，然后希望教会能够来帮助他。所以呢，在下礼拜六的早上很早6:30，为什么要6:30？因为我们要跟当地的里长还有当地的志工，我们会一起去帮助这个教会的姐妹。那个地区是在圣保路那里，圣保路的那个阳明公园旁边，那如果有兴趣的，可以向张玉主任来报名。再来就是牧养同工会议，下主日9月12号1点，7月12号1点，会有一个牧养同工会议。牧养同工会议参加了谁？有牧区的长老、区长还有小组长都要出席。再来就是新竹中会第86届第2次的议会，在于下礼拜3的10点，在这个地方会新来召开。那本堂是由陈牧师跟庄凯恩代议长老和田祝瑜的妇女部的部长会来一起来参加那礼拜3在这个地方再来就是2026的桃园平安七月的音乐节在9月5号礼拜6 2点半到5点，在桃园的展演中心会举行这个七月的平安七月节的音乐会，免费参加要凭票入场，所以呢有需要的可以到1楼的中岛那边去登记锁票要登记才可以拿到票好，再来就是本主日就是明天陈牧师要外出去上课，然后7月11号到18号。牧师也要去短宣牧师要去跟着那个 AT 要去印尼泗水去那边短宣刚刚听了牧师讲，牧师要去短宣很强他们只有6个同工，你知道他们要服侍多少学生？6个同工只有6个你们是40个同工，对不对？对不对？你们是50个同工，你们的学员有多少个？60个。可是牧师他们要去是6个同工，给你猜，要服侍多少学生？王子亮，给你猜几个？100个不够，400个，6个同工他们有6个同工而已要服侍400个学生很有挑战性牧师这次去还有一个很大的盼望，就是说牧师先去开路前锋或许看看明年我们有没有机会我们也可以出一团短宣队去印尼听说这一次不是只有牧师去，还有一个人，我们的青年当中有一个人去，那个人就是谁？陈宇田陈宇田也会去所以搞不好明年我们也可以去去印尼去短宣好，是很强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印尼他们信奉的是什么？他们的国教是回教伊斯兰教，他们不可以传福音的呢，他们不可以传福音，他们传福音是有可能是犯法，搞不好会被鞭刑他们是很严格的一个回教国家好，那这个时候这一段时间呢，我们也可以为我们的牧师跟允田来做祷告为他们做祝福的祷告为他们，然后再来就是我们教会呢，王玉军长老跟罗家军小组长他们两夫妻刚刚那个拿圣餐有一个身材比较壮硕那个叫做王玉军长老他跟他的太太罗家军小组长在清溪一路开了一间餐厅，叫做福满锅有兴趣的可以去参观，很好吃我去2次了我去了2次，真的很好吃福满锅在清溪一路可以去可是要去之前看一下他那天有没有开店因为那个他不是那么鼓励每天都有开店要看一下好，那再来就是从7月的第2周开始会有个宣教月会有整个月4周的时间都会有宣教月，在于3场礼拜当中，然后我们都会邀请不一样的领域的人，比如说他们是在开拓教会的，或者是他自己开拓教会的，有的是我们教会差派出去的，有的是他自己开拓教会的，有的是他做国外的宣教的，有的呢他是自己成立一个机构去做那个宣教事工的
会在4个礼拜里面跟我们来分享哦。那周6礼拜也会有人来分享，所以从本月开始都会有宣教月，请为这个代祷哦。也求主能够带领迦南教会继续成为那个对内是一个祷告的教会，对外是一个宣教的教会的目标来前进。好，那再下来有小组吗？应该是有吗？没有了哈。好，那再下来的是我们今天的聚会就到这里啊。然后夏令营的同工就听看营长有没有什么交代要怎么做哦，要什么事。好，那我们今天的聚会到这里，好，谢谢各位。可以了啊，剩下就给营长。那个其他会友可以就是谢谢。然后那个夏令营的大家就是对我刚刚其实都有听到，就是大家在问说就是明天几点集合的时候，大家都有讲，所以大家应该都很记得，非常好。然后再来就是补训的人，就是只要有一天没来的，他们还在吗？我看一下，不在齁。就是反正就是如果有一天请假，云珍在，对，有一天请假的人，那个补训的讯息就帮我看一下，留意一下群组，我晚一点会再发时间 ，OK。然后没有住宿的人，然后明天晚上也没有办法来帮忙场部的人，就是礼拜一7点45见 ，OK。